小夫妻下班兼职跑外卖。今天美团有红包雨，每单都奖励2块。红包雨啊！那快上车。打开美团，上线，开始接单。看看我们一晚能挣多少零花钱。好，快去吧。哦，多少呀？98。那给你3袋，3袋。你好像咳得有点严重啊，你。没事儿。可能是前天送外卖淋雨感冒了。3袋。第一趟7单开始配送。第一单。601啊。第一单完成。走吧。403啊。好。别敲门，放门口啊。好。第2单完成。708。好。第3单完成。701啊。好。别敲门啊。第4单完成。402啊。第5单完成。第6单完成。最后一单，601。好。第7单完成。继续接下一趟。给你2单。给你。你忍着一点。忍不住啊。第2趟开始配送。401啊，别敲门啊。第8单完成。504啊。第9单完成。第10单完成。11单完成。最后一单801。12单完成。你忍着点啊，再咳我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。我忍不住啊。快点，下一趟。完了，把自己咳吐了，赶紧给他买点药吃，不然就没人爬楼了。来，喝点这个试试看。你刚买的呀？这啥呀？这是麻宁止咳糖浆，专门针对你这种咳嗽。老公，你也太好了，又来一单。订单未取给你2单，及时处理。来3单。好，这趟就是8单了。好。第3趟开始配送。603。13单完成。503上。14单完成。303。好嘞。15单完成。放门口，不要敲门啊。16单完成。17单完成。18单完成。19单完成。最后一单。20单完成。全部搞定。你后面都没咋咳了，你有没有发现？是啊，我也发现了。这个还挺有用的，你要坚持喝啊。好，走吧，回家吧。现在已经凌晨2点了，今天3个小时赚了161元。最近红包雨好多啊，大家快来跑！